猥琐男将女人按倒在地，欲行不轨之事。此时一个低沉的声音传来，警告他放开那个女孩。猥琐男二话不说掏出了枪，不曾想神秘人的刀更快。第二天一早，现场已经被围得水泄不通，尸体从头到脚被分成了两半，凶器是一把极其锋利且坚硬的刀剑，由于凶手用力过猛，连剑尖都断在了死者体内。瑞克注意到死者身旁还有一颗闪亮的金属扣子，据昨晚的目击女子说，她和死者在酒吧遇见过，之后受害人就跟着她，想对她图谋不轨。女子非常感谢拔刀相助的神秘人，因此不愿透露任何消息。警局内，死者的母亲来认领了尸体，小贝和瑞克劝他节哀顺变，然而母亲却表示他早就预料到死者会有这么一天，只是没想到被人劈成了两半。对儿子的死他没有一丝伤感，甚至还点根烟庆祝，因为死者就是个混蛋，从小到大没干过一件正经事，想杀他的人都能排到太平洋了。据说三天前有人看到死者在餐厅和毒贩秃顶发生了争执，秃顶哥解释道，死者生前一直在帮自己做事，因手脚不干净被他给开除了，死者心有不甘，便屡次找到自己要补偿费，还说不信可以去问死者。当得知死者被人劈成两半时，秃顶激动地说道，自己知道谁是凶手，然后就开始脱裤子。原来不久前的一天晚上，曾有人拿着剑将秃顶堵在了公司，指控他贩毒，还用刀在秃顶的屁股上刻了一个字母 L。 根据当天的监控显示，他们发现凶手居然穿着制服背着一把剑。这就是男人骨子里的浪漫吗？凶手把自己打扮成了超级英雄，在城市里除暴安良。瑞克分析了凶手的服装，蜘蛛侠的配色，超胆侠的犄角，死侍的长剑，而他的金色腰带来自1963年发行的老版钢铁侠。这个版本的漫画很少有人看过，这意味着凶手是个漫威的漫画迷，收集过不少漫威的绝版漫画。根据这条线索，小贝和瑞克来到了一家漫画店，店老板说他们要找的超级英雄名叫孤胆侠，店里还有他的漫画书。瑞克注意到孤胆侠的指尖护盾，凶案现场就出现过一个，于是两人再次回到了案发现场，找到了那枚小护盾。可下一秒，孤胆侠现身抢走了这枚护盾，身手敏捷的他抢完东西后骑着小摩托逃离了现场，线索再次中断。瑞克便看起了孤胆侠的漫画，无意间发现漫画里的情节正是秃顶哥说的，他被孤胆侠用剑在屁股上刻下了字母 L， 这表明漫画并不是空穴来风，而是根据孤胆侠的真人真事所改编。漫画作者会了解的这么清楚，除非他就是孤胆侠本人，可漫画的作者使用的是假名，技术部门也无法追踪到作者的 IP。 令人疑惑的是，根据漫画以及圈子里的传说，孤胆侠虽然行侠仗义，但却从不杀人，他为何突然改变了行事作风呢？难道说孤胆侠与死者有私人恩怨？于是他们再次找到了死者的母亲，据母亲回忆，死者也非常喜欢孤胆侠系列的漫画。案发前不久，死者曾和一位叫保罗的记者在走廊发生了争吵，令人惊讶的是，这个保罗就是孤胆侠漫画的作者。别看他文质彬彬，其实身手了得，两年前他曾将一位抢劫犯打到住院，原本以为他会狡辩，没想到却爽快地承认了罪行，原因是死者发现了他孤胆侠的身份，说要揭发他，所以才不得不灭口。至于杀人的细节，保罗却支支吾吾，说是在杀人后又砍下了对方的手。然而尸检报告显示，死者明明是先被砍下了手，再被劈成了两半，也就是说保罗在撒谎，他根本就不是凶手，而是在保护真正的凶手。据了解，两年前作者曾在一栋废弃的居民楼被抢劫，或许那个时候正是孤胆侠的出手相救，才让作者逃过一劫。小贝和瑞克当即赶去了那栋居民楼，这里看似已经废弃，却还有一间公寓仍在使用。小贝推开了一堵墙，后面满是锋利的长剑，显然这里就是孤胆侠的武器库。公寓的一堵墙后满是锋利的长剑，一个穿着制服的孤胆侠背着剑走了进来。面对持枪的小贝，孤胆侠卸下了面具，令人惊讶的是他竟是开头那个接待人的女警官，没想到身手敏捷的孤胆侠竟是个女警。两年前保罗遭到抢劫，女警出手相救后两人变成了好友，保罗也开始将女警除暴安良的情节绘制成漫画，久而久之也对她产生了感情，所以在警局还急着要替女警认罪。女警说自己的确是孤胆侠，但也是名警察，虽然会对那些罪犯动用私刑，但她有一个原则，就是从不杀人。那天在小巷抢走凶手留下指尖护盾，也是为了调查冒充他的真凶。她在那枚指尖护盾上提取到半枚指纹，还在等待匹配结果。看着真诚的模样，女警似乎并没有撒谎，如果她说的是真的，凶手乔装成孤胆侠杀害了死者，其目的就是为了嫁祸给真正的孤胆侠，也就是说凶手是一个对死者以及孤胆侠都有恩怨的人，并且此人还了解死者，知道他每天晚上都会去小巷附近的酒吧。小贝和瑞克瞬间想到了第一个嫌疑人秃顶哥，就是他将警方的调查重点引到了孤胆侠身上。秃顶是个毒贩，孤胆侠烧了他的毒品，导致他损失惨重，而孤胆侠之所以能够精准地得知秃顶的制毒窝点，是由于死者的通风报信。原来劣迹斑斑的死者还是孤胆侠的线人，秃顶咽不下这口气，便乔装成孤胆侠杀了死者，想来给一石二鸟。
小贝拿出了凶手遗落在案发现场的指节护盾，上面有半截指纹。经过比对，指纹来自秃顶的裁缝表兄，他亲手为秃顶制作了孤胆侠的制服。证据确凿，秃顶再也无法狡辩，而真正的孤胆侠也洗清了嫌疑。他们将女警化身孤胆侠的事情隐瞒了下来，为了大家的前途，女警必须放弃孤胆侠的身份。每个人都有双面性，就如同漫威故事里的超级英雄，